呢？哇塞！毅力体能训练，划船很重要的一个部分就是身体的核心能力、平衡能力跟控制能力。对，所以我们今天准备了抗地球瑜伽，抗地球。大家之前有练过抗地球吗？嗯，也玩了一下。有玩一下，那你怎么玩？就是抱起来，然后教人家怎么玩。假动作，大概是这样。不是要搭配嘞？对啊，我刚刚想问嘞，他真的是来探班的。好的，他们现在在做那个肌力训练，我绝对没有要逃跑的意思，我是要去帮他们做营养补给。我私底下跟他们联络的时候，他们是觉得，因为基本上都是有运动习惯的，他们就是想要蛋白质多一点。我自己有盒子，我可以请你装里面吗？可以啊。然后我觉得除了蛋白质之外，还要有疗愈感，看还有什么蛋白质可以帮他们找找看。一般因为你们接下来会去滑海，那其实海有浪哦，这不是我们能控制，所以我们要先学会利用核心去改变我们一个平衡的感觉。好，所以我们还是希望在前段的这个阶段就能学到一些核心的控制身体本能的能力。要摔下来哦。他说他可以。好，我不行。哎呦，郭哥可以哦。为什么都会这样？不可能那么厉害吧？哇塞！哎呦，还可以跳舞啊！不是跳舞，我在做平衡啊！一定要用腰的力量去打。嗯，这样可以啊。瑜伽球真的很难哦，它除了软的平衡，对不对？有的时候为了去平衡，它还会有一点跳动。其实跟我们泛舟的时候那个急流有点像，是一直这样不平的。除了左右以外，还会有点上下，所以其实它真的是要全身的核心很好。看前方。Oh man， 你很好。Oh my god。哦，有，我知道那个划船感觉了。用核心，我不要轻压。点喽。然后再点喽。都没办法划几下。好，我们差不多。我想要征求两队，帮我派一位最强的，看谁可以撑到一分钟。我可以跟你们说，我不行。我觉得小比较好平衡嘛。真的吗？因为脚勾得住。我觉得你好像很行哎，给你好了。他好像很强哎。对啊。他脚可以，对。好，我们拍出枪线。因为他的杠杆很短。好了，那我们要看看计时可以撑到一分钟哦。我们请侯教练这边帮我计时哦。3、2、1 ，Go。可以，你可以的。可以哦。轻松，不要太跳舞，不要一直滑，没关系。不是一直滑在上面就可以，不是一直滑吧？哇！哎呦，螃蟹哇！螃蟹在讲这种啊？哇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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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哇！不会，根本就不会掉吧？你不会掉吧？哇！回来，好强耶！回来，根本就不会。哇靠！嘉颖哥有3:40有43秒，43秒。哇，那个昌宪哥，我真的好佩服，他好厉害。他其实一可以马上就抓到平衡感以外，他是可以去控制的。所以其实除了平衡好以外，它的核心也很好。弹力球应该其实是蛮好玩的东西，然后实际让大家操作完的时候，我再自己上去就觉得天哪，我怎么这个也做不好，又是一个气馁这样子。我在操作弹力球的时候，我觉得我是可以的，但是我就是需要一点时间去习惯一下，然后抓到那个感觉。在进行自主训练的时候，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训练的一个方法，就是来强化大家的核心能力跟身体的控制，那可以帮助我们未来回到船上的时候可以增加大家的平衡感还有控制。好，那我们今天上午的训练就到此结束，我们等下准备午休休息。棒棒，睡觉。我们第一次要滑比较中长程的距离，
我就吐翻嘛。哦，你吐？我说我吐翻。我跟你说，我有带厉害的药。小白兔吗？不是，不是，小白兔没有用。真的假的？没有用。哇，我怎么就信了？谢谢。有信了吗？我跟你说，我吃过菲律宾的、泰国的、日本的、台湾的。对，台湾处方签的也有吃过，成药也有吃过，喝的也有，然后韩国的也有吃过。对，我跟你说，我带的就是最有效的，菲律宾跟泰国的。我起鸡皮疙瘩，我会留给你，因为这件事情太重要了。我跟你说，因为他击垮我。对，因为你吐完，你根本不会有力气，而且你的神志是不清的，是超累。没错，我完全懂，我完全懂。我跟你说，我会把药都留给你。好，所以他只要一颗就有用。他一颗一整天，一颗十二个小时，几粒冻龟缸。你是会晕船的人啊？我晕惨了，真假的？我是吐遍全世界的人啊！因为你每次到一个前点都会晃啊晃啊晃，就吐啊吐啊吐。对对，因为都出船，只要出船就是。哇，你有救！我吐了三年。那我跟他一样，所以这个，所以你没有习惯，你没有因此而习惯说没有习惯在那个摇晃。我身体没有学习三那时候潜拍三年嘛，我就是吐遍世界各地。OK， 然后全世界都有我的 DNA。我跟你说，你吃的鱼可能都是我的 DNA， 因为它吃我吐，然后游到台湾被抓起来。吃了你的 DNA 才会变成。教练，嗨，哎，教练，等你们很久了。我充好电了。哦，他们在那边，我看到了。现在全黑的，全黑的，我全黑的。现在全黑的，第一线，第一线，黑马，黑马，走领先。你看那个船那么细，跟我们的海洋周比起来，他们好像跟船才是真的合为一体。好想跳，没有错。那有没有人想要试试看？我想试，有没有？哇，李威，哎，我想试，你想试？试一下，都试一下。那我先请他帮我们示范，大家怎么上船好了。好细哦，哎，很快。让你们要上的时候，船要先抓的，抓到前面，一手扶着，嗯，脚一定要踩在东西，如果你踩歪了，它就会翻。哇，它的船体整个是一个三角形这样。哎，酷哎。进阶怎么上？进阶怎么上？进阶怎么上？破空翻上去，进阶哦，进阶哦，真的很进阶哦！天啊！哇！哎呦！不浮船的，你看这个平衡感多好！而且你们都不用穿那个哎救生衣。哎呦！下水起来哦！好酷哦！哇！好，郭哥要先试吗？我可以啊，这招过大招吗？那个郭哥，你眼镜啊、帽子啊，不都先卸下来？我手表什么的鞋子，我是绝对下水的。我们先试，我想试，我想试。这招够大，上了吗？好，好，我知道，我知道，认真，认真。哎，慢点，慢点来。哎呦，很稳啊！哎呦，一，稳啊，这个跟你们推出去啊，把自己推出去啊，如何？推出去啊。很稳啊！哎呦，一，这个跟你们推出去啊，把自己推出去啊，如何？推出去！那么难了，我觉得先是那个。这个还真有挑战，还真不容易，因为只是稍比我屁股差不多的宽一点点，然后在这边在水上一直要做平衡感，这很难哎。他们一个那么大只的，然后要挤在那么一个小小的一个直直的一个蜻蜓，哇，不容易，真的不容易。那个搞没错，你觉得会马上翻吗？会翻，会哦，会马上翻，一定翻，一定会。来，郭哥感受如何？还不错，这个会越来越适应，大概两年吧。不用啦，不用啦，两年太久太久。下一位，Rima，我想试，我想试，下一位。要哪里？要哪里？要哪里？哪里要注意？哪里要注意？不要抓旁边。然后你手抓这边，手上手抓着，不要压船，没事。不要抓进去，不要抓。在后面，后面。好，坐下来哦。坐上。哎，你先抓出去，抓出去。等一下，等一下，还没。闭眼吧，闭眼，闭眼。这样，哦，可以耶，好像晃哎。很轻松的，可以啊。懂了，懂了，懂了。现在都扶住，现在都扶住。没有，现在有扶住。好刷的，可以可以，你们是助力。二，真的这么难哦？哎，我觉得你要试，因为你刚刚很厉害。你压走啊？对，你要压走。我想看仓线。好，哎，很难嘞。好难。你刚刚下去，而且你刚刚自己在平衡的时候，就在一边走一边走一边走。水温怎么样？水温，水温。冷冷的。很厉害的教练，他这样撑有没有？你先，对啊，对啊，对，正常是下去就翻了。教练说你进步很多，我第一次下去就翻了。我觉得很难。
好，就是这样。对，等一下哦，你刚才球还难呢。真的假的？坐好，然后坐好，椅子坐好，然后脚往到前面 ，OK。脚哦，就是踏板，平衡的要用脚去倒脚压水，对，倒脚倒脚或是压水。对，平衡。我刚刚说放在脚，对。哦，我们刚才都没有弄脚。对。讲风水看看，那就是正面嘛。讲风水就可以。记得我说很不稳的时候，就是把脚放在。有撑一点点，你看到吗？我们换成谁？哎，干哥，换你了。趣味竞赛耶！干哥，换你叫我。对。我想看，我觉得你应该可以。可以的。平衡的王者。来，重心，重心，手要放，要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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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前面。哎，中线的平衡最好。对，他的平衡最好。坐好，脚坐好，脚坐好。干哥加油，干哥。平衡王者，膝盖并起来。等一下哦，膝盖并起来哦。对。他们都是乱拜把。可以，可以，可以。轻松，轻松，轻松，轻松。平衡，用脚平衡，用脚打水，对，用脚拍水，拍水，用拍水，脚拍水。来，准备了，可以，可以，一、二、三。来，哎呦，哎呦，哎呦。送你了，超过三秒了，超强，超强，超强，真的是平衡哇，真的不知道怎么摔下去，所以你是平衡王哎，对啊，平衡王者，对，哎，我们还有时间吗？不错不错，我还有想要摔吗？班长好，对，他们好像下去很正常，都没有抖哎，我这个感觉很晃哎，对，坐好，先坐好，先坐好，不行不行不行，等一下。哎，先抓好，先抓好，先抓好，再要扶我。先抓好，再抓好。那个很害怕，抓，那个有点害怕。推出去哦，不要急，不要急，不要急啊！平衡，平衡，对，平衡，平衡，更快，平衡，平衡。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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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更快，很棒哦！可以哦，可以哦，恭喜给你。好有，没有，没有平衡。小心，小心，来往前滑，往前滑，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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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百八冲出去把我的船头顶住，因为船很贵，然后我就想说，哦，大概知道是因为船很贵，我就要往后滑，但往后滑当然就没有往前滑来得稳，所以我就因为这样倒下来。哎，厉害，厉害，不错了，很强哎，哇，厉害，好强哦，这我可以跟侯教练讲，有潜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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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默契，默契，这里，这里，这里，那边。他要耍帅，他要耍帅，他要耍帅。哎，阿美要不要试一下？我不要，我觉得好像很冷哎。不错哎，真的，真的，真的。所以大家都体验到了嘛，蜻蜓竞，它这是蜻蜓竞速竞赛。那因为它需要很细很长，所以它平衡感、平衡力要更好更好。不要忘记，我们还是划海洋独木舟，这才是我们的重点。